你以为肥仔只是可爱？你以为肥仔他跑不快？毁三观的来了！这个游戏想要变得有统治力，分成2个阶段。首先靠着一张饕餮般的大嘴吃进地图上的一切，变胖之后才有统治力。不过怎么才能快速变得肥胖呢？那当然是多吃些垃圾食品啦。咱们现在还不够胖，记住一句真理：量变引起质变。只要你够胖，就能解锁新的技能。现在咱们获得了2个技能，让你们见识一下我的肉弹冲击。哇，一下5点伤害呢！这个伤害会不会因为咱们体重的增加而增加呢？在肉弹冲击的状态下不能进食。其实我还有一个技能，就是把胃液里的酸气排出来。你们想看一下吗？我来给你们展示一下。对了，我忘了跟你们说了，这个模式下是不能投票出局的。船员想获得胜利，只能做完全部的任务才行。这么多人聚在一起，一波肉弹冲击，压一下他们的血量。车轮滚滚，小刀拉屁股。搞完这波肉弹冲击，该吃点东西了。毕竟这个模式下，胖才是王道。疯狂找吃的。现在唯一满血的人是小绿吧？我这没雨露均沾到你啊！看我这一个嘴屁给你干倒！我去，我这胃液气体还有麻痹的效果吗？我突然想起来一个好方法，咱们可以用肉弹冲击赶路找吃的。天上又开始掉吃的了，但这对于他们来说是灾难，因为这会让我变得更胖。看见美食不能吃，好难受啊！但我却可以独享美食，这下能让我胖10斤。美食越来越多了，这我吃的好爽啊！这个肉弹冲击好了一定要用，因为这个模式不存在秒杀的情况，只能频繁的用技能压低他们的血线。这叫啥？这叫放长线钓大鱼，到时候一网打尽。你们就洗干净脖子等着吧，等我吃成一个无敌胖子，我就把你吞了。肉弹冲击好了，让我们来消磨一下船员的血上限。刚才就是你满血是吧？现在你这血线刚到及格线，天上又掉美食了。这不是小绿吗？ Another one。 小绿说，我感觉我被针对了，我疯狂的吃，等待下一波进化。你们就尽管逃吧，最后都要进我的肚子里。看我这体型，像不像那个相扑运动员？哦吼吼，我现在可以吞人了。小蓝在我的肚子里，胃酸让他疯狂掉血，但是好像不太美味呀。一次掉2点生命值，伤害还行。肉弹冲击又好了，咱们滚一波。我现在体重这么大了，是不是伤害也提高了？一次5点伤害，再滚几轮，直接给他们带走。噬人的技能好了，以为我胖了就跑不快了吗？进来吧你！哎，小蓝呢？刚才不还在这里呢？可怜呀，没有兄弟陪你了呀！我要把上面那个进度条吃满，变成完全体。粉兄，咱们躲在这里应该没事吧？变成完全体后，我还会有一项额外的技能。船员们为了胜利在疯狂的做任务。你们仨在吸收天地之精华吗？人咋都不见了？现在分秒必争，用肉弹冲击赶一波路。他们又完成了一个任务。我马上就要变成完全体了，哈哈！我现在有胖子跳跃了，现在赶路更轻松了。看看哪边人多，我直接一个降落。哎呀，小绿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看，你和我这胃里的颜色多般配呀！小子，轮到你了。我去，难道是我太胖了过不去？小绿说，被针对的感觉真好。哼，早死早超生。这个血多，咱们跟他一波。快到碗里来。那么我能不能把胜利带走呢？请听下回讲解。